这才是真的天然 B 群，好吗？我这样大概三克啦，我这样大概三克，嗯，好，那我再一点点，这样大概五克，五克你可以喝二十天，还没嚼完，天然 B 群哦，看好了，就这样哦。然后你去排尿的时候，上厕所的时候，绝对不会有黄黄这样出来哦，不会哦。好，快一点，这样子，氨基酸，所以我们那里有沙沙的，我们这是 B 群沙沙，哦耶，很像绿豆沙。我们是 B 群沙沙，所以它里面是卤的，很像南瓜浓汤啦，卤啦，嗯，天然 B 群每天一杯，你把它当 B 群，它 B 群是什么 B1 B2 B6 B12， 还有什么烟酸叶碱酸什么一大堆的，我们每一颗都是不一样的颜色，它是七彩花粉，好，在一整罐里面如果我们自己挑出来的话有七个颜色七种花，嗯，那这蜜蜂每天要飞好几千趟这样才能一颗回来，对啊，真的天然 B 群大概下午的时候喝差不多，嗯，早上喝也很好，好，氨基酸，我们要化学的 B 群里面没有氨基酸，这才是天然 B 群，铁粉一定要知道。